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今天呢很高兴呢在这里为各位介绍这一款呢由板带呢在2001年所发售的这款合金超进化系列，啊，那是新一季的数码宝贝啊。当然这个系列呢其实我对它不太熟啊，各位我就不用多介绍它的一些故事剧情了。那这一款呢是超合金超进化里面的其中一款，它叫啊这款是由小妖兽。哦，这一款叫小妖兽，哦，小妖兽呢可以进化成堕天地狱兽，哦，是我在 Google 上面知道它的资料，它的名字，哦，那小妖兽呢，我们基本上我不对这个角色做太多的诠释，因为毕竟我对这个系列其实不熟，我单纯只是分享这款玩具。那玩具呢，在小妖兽这个幼年期形态方面呢，它表现出来的其实我觉得非常的说到位嘛，也我稍微 Google 它的资料也就还好，对啊，重点是在于变形结构啊，当然哈，那小妖兽形态呢，基本上头部呢是不可动的，因为它就是一个变形结构，那手呢可以做稍微的这个地方可以做一点点的折曲啊，毕竟不过因为也不需要太多的动作，毕竟它就是一个变形玩具。那可动度呢，其实就还挺阳春的。脚呢就做一个后踢腿，哦，无法做到前进踢腿，哦，脚趾头呢也可以作为稍微一点点的动作，因为变形结构的关系。那尾巴呢可以做像这样上下的抬举，就觉得其实还蛮多余的，哦。那背面呢就是很漂亮的皮衣，应该是吧？哦，皮衣的质感，然后蓝色的身体，然后后面是黑色的零件这样子。然后脸部刻画呢就非常的可爱，头大大的啊。那高度呢来说呢，跟我之前的这一款牙骨兽呢，其实是在还没进化之前是差不多高的啊，都是一个大概介于大概十几公分的玩具吧的大小。好，OK。那这一款呢的变形结构呢，跟我之前就是有介绍过的那一款超进化的牙骨兽比较起来呢。哦，我会觉得牙骨兽那款呢变形结构比较让我有爽快的感觉，那这一款呢可能就稍微有点偷懒了一点，好，不过没有关系啊，就算是热门角色嘛，我们就一样来介绍它的变形结构吧。那首先呢，变形结构方面呢，我们先做第一个动作，就是我们先把小妖兽的头从这里整个就分开，因为它这两个卡扣刚好扣在胸前，我们把它从这里直接做个分开。好，打开之后呢。裸露出来呢，就是堕天地狱兽的头跟身体了。好，然后在这里做一个左右，把它打开，像这样子。那基本上整个身体就裸露出来了，因为它整个藏在身体里。那手呢，我们这边呢，我在变形，我建议稍微做一个微调。好，这地方整个手肘我们向上打平，好，让堕天地狱兽可以变成手向上举的动作，因为这边这样变形才不会干涉到。然后这里呢有做一个两段式的关节，我们先把这个关节向前抬，好，然后再稍微向上提一点点，然后做一个旋转，然后让手不要去卡到那个大头的部分，像这样子，然后再把它收回去，好，大概像这样子，好，然后多边地狱兽的上半身就差不多完成了，OK，那手呢我们就给它归回定位，把它转下来，这里解呢我们就把它。做一个旋转，让这个金属的部分呢朝外哦，这个地方是金属哦，合金的哦，跟头盔一样，这里也是合金的。好，对，然后像这样子啊，转下来，题外话了啊，转下来之后呢，做一个旋转一样，然后这边呢，这里有一个卡扣，我们把它打开。好，打开之后呢，这边有一个小小的凸点。可以帮助你把手从里面打，那翻出来，像这样子，然后这个卡扣呢就扣在手掌的这个位置，刚好可以扣住，像这样子，那手就完成了，像这样子翻出来，手部的造型呢，哦，非常的酷，帅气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算是我觉得变形结构里面比较爽快的啦，就是说一个翻翻转转啊，打开这样子。基本上这只也就这样子了。同系列呢，我本来还是觉得那只拉鲁哥兽呢，比较变形结构比较复杂。哦，那我后续会为各位介绍拉鲁哥兽。
好，基本上呢，多天地狱兽的上半身就完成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玩下半身吧。然后首先呢，先把这两个身体的部分呢，这里有个分线嘛，我们先把它左右拆开。好，拆开之后呢，把这边往下拉。这边各位可以看到这里的脚这边呢有一个孔。这个零件呢，做一个180度的旋转之后呢，把黑色的地方变成朝外。然后这里有个凸点，当然就是直接组装在我刚说的那个凹点上面，像这样扣进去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我们再做一次，做一个180度的旋转，然后扣上。尾巴的部分呢，当然你可以选择像这样子转过来之后收纳在后面，也可以选择让它像卡通的造型一样垂下来，这样子，当然看你了。然后最后呢，脚掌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做一个180度的旋转，然后往上抬，脚就变成一个很帅的鞋子了，脚趾头会变鞋子，蛮帅的，像这样。好，这几个简单的步骤结束之后呢，那帅气的堕天地狱兽就完成了。然后最重要就像是这样子。赢在就是造型蛮帅气的，就黑色的皮衣皮大衣这样子，然后就还蛮有潮风的。然后这个手块呢，这整块是合金的零件，然后搭配电镀，然后这个手上的红领巾呢，就听说是由小妖兽的这个领带这个领巾变成的，进化之后呢，身体变大了，这里就变成把领巾绑在手上这样。好，然后头部呢，基本上它有一定的可动度，但是因为关节跟这边挡住的关系，所以它头没办法做太多的旋转，顶多就是一点点的可动度，像这样子。好，那面相方面呢，基本上呢非常的帅气，一直邪恶的笑容这样子。然后北泡泡的脸，然后这里呢就是毛茸茸的部分，好，皮衣，然后后面就是小妖兽的大头呢，就会里面的刻画就变成它的翅膀了，好，翅膀的部分非常的漂亮啊。那可动度呢，基本上进化成这个形态之后呢，可动度就会向上提升，手可以做旋转没有问题，腰可转没有问题，手肘呢可以做折曲没有问题。然后手指头呢，也可以做稍微有一点点的可动度，像这样子。脚呢，大腿这边是有一个球关节，可做前后踢腿，然后这里可以做折曲，没有问题。脚掌这边也是球关节，可以做一点微动跟贴地是没有问题的。基本上，这只也没有太多需要动的地方，就这样子哈。对，那作为一款变形玩具呢，当然少不了它的武器啦。那武装呢，它很巧妙的藏在了小妖兽的耳朵里面，像这样子。等一下，我们打开，里面掉出来就是它的枪啦。哦，枪这个好像在卡通里面有一个名字，我忘记了。哦，我 Google 资料 Google 不够确实。OK， 没有关系。那这边必须注意的是呢，左边的耳朵跟右边的耳朵呢，它各自附的枪是不一样的。像右边的耳朵呢，附的就是右边的枪。右边的枪呢，这边有一个孔呢，是只能使用在右边的手，因为这边有一个小小的插槽，可以看到一个凸点，刚好对应这个凹槽。然后装进去之后呢，就可以让它的枪呢拿得非常的稳。哦，等一下，不好意思。好，像这样子就可以稳稳。可恶，等一下、哦，不好意思，基本上呢，只要你把玩具的孔呢对准它枪上面的那个凸点呢，它就可以稳稳的拿在手上了。然后左右都各有一只啊，我今天就演示一边就好，我就不拿另外一边出来了。那搭配一点点很基本的可动度，就可以摆出自以为很帅气的姿势了，像这样。好，像这样子，好，像这样。那以一个玩具的性价比来说呢，我觉得这一款呢，真的跟
第一季的超进化比较起来呢，我反而觉得他没有第一季的超进化给我这么多的可玩点。因为第一季的超进化呢，毕竟它的变形结构像这种，我之前介绍过的这一款加罗打手，像这个东西呢，它的变形结构呢，就确实的有做到一个很翻转啦、啊，跟很复杂的一些结构啊。这款就很简单，只是单纯的把身体藏在大的身体的外壳里面这样子，比较可惜啦。毕竟它是新的系列，照理说应该要有新的技术来加持才对。那没关系，总评呢，变形结构呢，大概我能给它70分。哦，就不以这个系列来说，大概就是70分。好，那整体的造型呢，哦，有90分，因为感觉还蛮帅气的。哦，造型是没得没话说的，没得比的。那涂装呢，跟塑料强度呢，这个大概能够给它90分。哦，因为塑料用的其实真的非常的好。那涂装呢，也基本上非常的到位，没有什么太多不 OK 的地方。好，